大家好，我是小天。湖南这边的夏天马上就要开始了啊，然后我们的家电主角空调马上就要派上用场了。今天我来拆一台定频空调的外机，给大家讲解一下内部的工作原理，还有各个零件的认识啊。我们就以今天这一台，这是一台欧克斯的啊，欧克斯的空调。其实它的定频空调都差不多的，我们就先把它拆开，等一下我再给大家讲解啊。我们先把周围外壳这些螺丝先给它拆了啊，拆了，等一下我再给大家讲解。顶盖螺丝拆掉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搬出来了啊。然后我们再把这些螺丝，下面也有螺丝啊，给它拆了，把这个前盖板拿出来。我们把螺丝拆掉以后，这边一般是往下面拍一下，或者就是说往上面拉一下也是有的啊。一般都是往下面直接拍一下，这盖板就可以掀出来。然后像我这一台欧克斯的，它就是往上面提的。前几天我拆的那个格力的，它是往下面拍的啊。好了，这个就是它空调外机的内部零件了。首先最大的这一个是空调最重要也是最贵的一个组成部件——压缩机啊。然后这个是它的散热风扇，那个是风扇电机。然后这一些零件有什么作用呢？首先我们从它的进线开始说，接线端啊，我们把这个盒子也给它拆了。然后接线盒我们打开以后，像这种定频机器，它带制热的啊，它这个是热泵型空调。然后它这种的话，我们首先从第一个装置开始说啊，这一个的话是压缩机的一根火线，连电容的，把电容启动以后，然后再到压缩机去，两根线连在上面。然后这一根插头最多的这一根是它的零线啊，我们也叫公共端。就是说公共端零线并用的啊，它这个一根是连到四通阀去的，然后这一根的话是连压缩机的，然后这一根的话是连风扇的零线公共端啊，然后中间这一根黄色的我就不说了，这是地线啊，有一些地线它是在旁边的，这里就只有4个端子啊，然后这个第4根线，4根桩子上面的线它是连到那一个四通阀线圈上面的啊，在这边电磁线圈，然后第5根线，5根线是连风扇的。连风扇电容上面的也是控制这个风机运转的啊。像我们空调一般出故障，我们判断外机的好坏，我们如何去量呢？当我们的风扇这个散热风扇不转的时候，我们就直接去量，用万用表量，它都是220伏供电的啊。一根线量公共端，还有一根线就量它的这一根风扇线啊。风扇线是这根，也就是说量2号桩和5号桩，看有没有220伏的电啊。然后压缩机坏的话，就量1号线是压缩机的，然后再量2号线公共端，这样子量啊。如果是四通阀，也就是说四通阀它只有制热的时候它才会供电过来，制热的时候过来的话，我们就量5号桩，量4号桩，还有2号桩，量这两组之间有没有220伏啊。如果就是说220伏到了的话，像如果我们去量这个压缩机有没有工作的话，先量一下内机有没有送信号线，就是说送信号过来让压缩机启动。如果就是说我们去量，压缩机与零线之间有220伏，然后压缩机还不工作的话，我们最先考虑的就是这个电容，它这个是35微法的啊，因为电容是最容易坏的嘛。还有这个风扇电容也是一样的啊。如果我们压缩机不工作的话，我们先量1号桩、2号桩有没有220。如果没有220的话，就是内机有问题啊。有220的话，我们先检查电容，电容是好的话，一般我们就可以直接锁定。一般要么就是压缩机卡缸，要么就是压缩机损坏啊。风扇的话也是同样的原理，我们量5号端和公共零线2、5之间有220，有220伏的话，一样的先检查电容，电容不行的话，我们再考虑是它的风扇损坏。一般风扇损坏也是比较常见的啊。然后四通阀的话出故障就出的多，但是像我们湖南这一边这种天气啊，像四通阀如果损坏，有的时候夏天呢，它都不制冷，我们选择的方案就是直接把四通阀的这一根线，就是4号线，直接给它拔掉，不让四通阀工作。然后这台空调它本来是个制冷也可以制热的，那它就变成一个单能机了，四通阀不管作用了啊。四通阀的工作原理是怎样呢？它这一个铜管里面有个活塞，往左往右可以移动的啊。它如果左边是制冷的话，它线圈一工作，它就会把它移到右边来，然后它就变成制热了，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原理啊。其实像这种定频空调，它的外机想要检测起来是很简单的啊。
我们只需要它工作正常的时候，我们只要需要一万用表打220伏，去量这3个端有没有220的电供过来就知道了。好了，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。大家如果还有什么家电方面不懂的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我看到了都会第一时间回复大家的。感谢观看，再见。